于今日下午14:00，于太平区中山路与新福路口发生一起交通事故，为一名未成年男子驾驶小客车，因不明原因撞击前方同向之普通重型机车，导致39岁之无姓男子送医急救后伤重不治，另过程中一波及到前方三部之小客车，造成三部之小客车车损。本案肇事男子及遭波及之驾驶，经酒测均无酒驾情事，后续将调阅相关监视器厘清案情经过，另呼吁用路人行车应与前方车辆保持距离，并切勿疲劳驾驶，以为交通安全。